我来了。你怎么穿成这样？我这不是动漫节吗？我穿这身应该还挺应景的。青青，你这穿的也太随便了吧。清泉姐，不是你说让我穿合身的衣服吗？是啊，我是说让你穿合身符合自己气质的，但是你这未免也太朴素了点吧。你这是去郊游的吧？你自己穿礼服让我穿 T 恤，哼。算了算了，工作是老娘自愿的，不能气。南州，青青也是第一次参加这样的活动，难免会出错，不然就你替三少。顾南州，哼，我稿子都没画完，大老远来陪他参加什么破颁奖典礼，还那张脸，谁稀罕参加什么典礼啊。我让江静选做的事，他就永远不会忘。你不用太在意了，明天出席活动的都是动画人，大家穿的都很随意的，你就穿一件舒服的衣服就好了。哼，看上顾南州就看上了，无缘无故坑我做什么？当我是好欺负的。获得幼儿组最佳动画长片的是星云公司出品的《蚂蚁乐园》，让我们有请领奖嘉宾，星云动漫总裁顾南州先生的未婚妻薛少怎么没改？好像那人才是顾总的未婚妻啊！你怎么知道？入场前我在门口碰到他们了，走，快过去，走。在不歇声里弹奏属于奇妙的相遇，慢慢跳入陷阱，还没习惯这种奇怪频率，但我思绪已经被你占据，古灵精怪的小人心就是让人如此着迷。错的开始漂亮优雅的女神总是姗姗来迟，让我们用更热烈的掌声有请她上台发言。你知道上台要说什么吗？不行就把演讲稿带上。不用了，我以前可是靠背书赚钱的，而且就算没有这个演讲稿，我照样可以说的很精彩。那就用力握住你的掌心，体验爱的定义。You are the one who make me falling in love. You are the one who make me falling in love. 大家一定很好奇，为什么今天来领奖是我，而不是我的未婚夫顾南州顾先生？其实他是因为天天熬夜熬秃了头，所以啊才来拜托我帮他稳住形象。其实刚刚那句话我是开玩笑的，我未婚夫的头发还是非常茂密的。不过动画从业者的生活非常辛苦，这是真的。虽然我没有参与这部蚂蚁乐园的制作，但是他的努力付出，他对于创作的执着和追求，我都是看在眼里的。这部蚂蚁乐园在星云成立之初就开始创作了，当时所有人都劝他说，做原创是平地起高楼，不如引进作品来得更稳妥。可是他却觉得有些事必须要有人来做。其实我作为一个从业者，我之前也做过很多毫无逻辑只有噱头的作品。这一行很多人都知道，做什么东西能来钱快效益高，而那些真正想要做好作品的公司却被拍死在了沙滩上。但我的未婚夫仍旧选择走他们走过的死路，
尽管那些认真做作品的公司都死了，尽管有人说动画行业快死了，但是他依然不顾所有人的反对，坚持要做一部能够打动人心的心灵。我看得出他的热情和初心还像他的头发一样茂盛。最后，我衷心地祝愿他能和星灵狐在未来的道路上走得更远。谢谢大家。